这个夏天最激动人心的电影《破风》14日在上海举办青春赛场发布会，导演林超贤，监制梁凤英，携主演彭于晏、窦骁、王珞丹、陈嘉乐、欧阳娜娜、连凯悉数亮相。在影片的拍摄过程中，《破风》剧组共有80余人受伤，窦骁成为了剧组里的扑街王，更被王珞丹调侃以为会摔成弱智。彭于晏更爆料，几乎所有主演的右屁股都有伤疤。受伤的原因是因为，我们每个演员是在拍的时候，因为脚踏车是不是前滚翻就是后翻呢，左右会滑倒，所以就是通常侧面的屁股会受伤。我可以爆料吗？可以。那摔的那一天呢，其实我们一起骑车，他怎么摔呢？因为他耍帅，下坡的时候故意把手举起来，然后轮胎就摔出去了，就是这样。对，那天骑得很快，然后很多人我们就自己觉得自己越来越上手，然后爆料料我解释一下。那前面的人通常会叫要下坡的话很滑，会叫后面的人慢下来，我就前面有个直接车主是谁，那个带我们教练嘛，教练就说慢一点，那我就跟着后面讲说慢一点，我一慢我技术不好就翻车了。电影《破风》讲述了彭于晏、窦骁、崔始源、王珞丹、陈嘉乐等几个怀抱梦想的年轻人热血赛车，并将面对爱情、友情、亲情、兄弟情等情感取舍问题的故事。要不一起？好呀！希望下次比赛你能到现场来。一定会到。我觉得你跟他们很像。你说我像海龟啊？有一点不同，你有那一份坚持，还多了一点点可爱。王珞丹在剧中与窦骁和彭于晏的关系扑朔迷离，而现场两位男主演却抛下王珞丹来了把激情四射。我为你遮风避雨，保驾护航，破风手。都到保驾护航了，你俩都有家了。破线手就是要有爆发力嘛，然后要一直保留体力到最后冲刺拿到名次，然后可是没有前面的这些破风手，冲线手就不成立了。那我觉得到最后没有一个人是第二名的，都是自己心目中的第一个位置，所以呢我觉得爱情感情上面也是一样，所以冲线手呢让我陪伴你一起把大腿练粗吧。我希望在能够有一个就是有遮阳的地方，然后那个有人帮我保驾护航的时候，然后跟别人把腿练粗。你要跟他把腿练粗。你一看过的就是都想要啊，开心。我觉得他俩应该在一起。为啥每次宣传到这里都变这样？因为这样可以避免绯闻出来，你们俩不会有事。夜色的新闻中心上海报道。